每次同房后的第7日，大夫都会来给我诊脉，看是否有喜。大夫像往常一般为我搭脉，忽然大夫脸上一喜，向后退开半步，鞠躬道：“恭喜夫人，是喜脉。”我闻言怔了一下，手不自觉地抚上小腹，第一反应却是这孩子来的不是时候，这等好消息可要快些去禀报丞相。大夫脸上欣喜，就要换来侍从，我出声制止了他：“不必了，我想亲口告诉他。”大夫了然，开了安胎的药之后就告退了。房里一时陷入了安静，明明是期盼很久的结果，却无一人高兴。沈墨尘在此时进门，我刚看见大夫了，脉象如何？他声音平稳，就仿佛在询问一件与自己无关的事。这个孩子我曾期盼了许久，原以为有了孩子他就会变得柔和，眼下我终于知道，就算有了孩子也不会等到他的柔软，只因我不是婉婉，那个他放在心尖上的人。我曾与京城内最是严谨自律的权臣沈墨尘成婚3年，婚前我就是皇城内最潇洒肆意的郡主，骑马射箭女扮男装调戏小娘子，样样精通。偏偏父亲为我择了沈墨尘做夫婿，男人是出了名的恪守礼教，我当然不愿，便连夜骑马出城，想逃婚，却遭遇了土匪抢劫。沈墨尘踏风而来，明明是一阶文臣，却用自己的血肉之躯生生将我从歹徒手中救出，鲜血浸透他的官袍，他却恪守礼制，与我拉开距离，声音克制严谨：“郡主如若不愿，臣自会替您阻挡所有压力，不必做出此等危险之举。”瞬间心跳声如擂鼓，这一刻我才知道，原来佛经中的一眼万年竟是这般滋味。我没有再逃，乖乖在家中待嫁。大婚后我才知道，它就像一份缜密的文书，每日就3件事：上朝、处理公务用膳，日复一日的重复。就连我们圆房的日子都是经过大夫计算。最易受孕的时候，同时规矩也如山压来，用膳时碗筷不能磕碗，言走路不能发出声响，说话不能大声。我生生克制住自己的天性，遵守这些要命的规矩。这日在沈墨尘上朝后，我终于受不了了，换上男装偷跑去了青楼，找相熟的嫣然姐姐。我斜靠在贵妃椅上，和嫣然姐姐抱怨。沈墨尘就是在这个时候来的，他一袭紫色直朝服，显然是刚下朝就赶过来了，周身气息压迫感十足，身旁是紧张陪笑的老鸨。沈公子，我们这里怎么会有贵夫人？沈墨尘双手负立，深邃的眼直直看着男子装扮的我，薄唇轻启，吐出2字：回府。我坐直，但却没有起身的意思，看向他的眼里竟是挑逗。夫君，我来青楼，你生气了？我可没点难记啊，陪我的都是好姐姐。他面上依旧没有一点波澜，没有生气，也没有开心，还是那句话：回府，再不走，这个地方也不必经营了。霎时，一屋的人都纷纷催我快些回去。此话在我耳中就是生气的意思，心中暗暗自喜，他还是在乎我的，于是跟在他身后离开了。回府的马车上，我计划着今晚要让沈墨尘破掉这浑身的规矩，可刚进门就有婢女传话：沈夫人有请。我们一走进内厅，沈夫人就沉声下令，把这个败坏家风的人按住。话音刚落，几个婢女上前来将我按在地上跪下，我拼命的挣扎，抬头用求救的目光看向沈墨尘。沈墨尘面上没有丝毫波澜，静静地站在那里。我心脏沉了沉，而我的举动触怒了沈夫人，当即下令：身为女子，竟去那种烟花之地，你做了如此可耻的事，还敢去寻求家主的庇护，看来是规矩没有学会。今晚就在祠堂里抄100遍女德女训，这不是我第一次抄了，但却是第一次抄这么多，一晚上抄完，我的手会废的。我大声向沈墨尘求救：墨尘，100遍我的手会废的。就在这时，一个小厮小跑进来，附在他耳边说了一句话，沈墨尘的脸色有了微妙的变化，匆匆躬身对沈夫人行礼，同时道：清月去那等地方本就该罚，但凭母亲决定，儿子还有事先行告退。这句话如刺一样扎进我的心底，闷闷的痛传来。规矩，他的眼里只有规矩，我以为他是生气我去那种地方，没想到只是因我破了规矩。沈夫人下令把我关到祠堂，蒲团面前是矮书案，上面是笔墨纸张，我要跪着写完。一整夜过去，当第100遍女训的最后一个字写下时，我握笔的手瞬间无力松开，整个人也向一旁瘫倒，膝盖手腕都像是被无数的针在刺，疼痛难忍。祠堂的门终于被打开，沈夫人的贴身婢女走进来，拿起抄书。沈夫人说了，倘若下次再不懂规矩，就是1000遍，望夫人珍重。婢女离开后，我的侍女翠儿才哭哭啼啼地跑进来，扶起我：小姐，姑爷怎舍得如此对您？这膝盖和手又得养好一阵了。我被搀扶着往外走，眼里是不屈的倔强，干裂的嘴唇开合。姑爷呢？带我去找他。翠儿擦掉脸上的泪水，奴婢刚来的时候，正好碰见姑爷去了隔壁院子，但姑爷定过规矩，那边是不能去的。小姐，我们还是等姑爷回来吧。以往都会守规矩的我，这次鬼使神差的说，现在就去。隔壁院子平日里都会上锁，这次不知怎的开了一条小缝。我们推开门走进去，就看到沈墨尘和他的好友顾燕正站在不远处的树下。就在我要上前的时候，远处回廊突然跑来一个女子，她光着脚，声音脆亮，笑声铺满了花园。我下意识的去看沈墨尘的反应，因曾经我也光着脚跑在地上，大声叫他的名字，但当时他只看着我皱眉道：这样像什么样子？规矩都忘了吗？所以此番当我在沈墨尘脸上的看到笑意的那刻，彻底怔住了。那女子一路笑着跑到他身前，手里拿着刚上树掏的鸟蛋。少爷你看，这2个蛋还热乎着呢。沈墨尘抬手摸了摸他的头，眼里是我从未见过的宠溺笑意。好，婉婉最厉害了。而后他从一旁的婢女手里拿过鞋子，蹲身到那女子面前，抬起她的脚，快些把鞋子穿上，莫要着凉了。鞋子穿好后，那女子又风风火火地跑走了。沈墨尘眼里没有我熟知的淡漠冷静，而是温柔珍惜。我整个人都僵住了。那女子的声音越来越远，顾燕突然开口：墨尘，你为何不直接娶了她，还费力养在隔壁院子？若是被那刁蛮
然郡主发现，以他的性子定是要闹的。沈墨尘目光还粘在那女子的背影上，声音却已恢复淡漠。我母亲虽不在乎我妻子的家事，但却严格要求要守规矩。婉婉生性，肆意跳脱，我不愿将她困在这个由规矩而生的牢笼里，她只需要做自己就可以了，其他的都由我。至于郡主，她刚好出现罢了，况且她不会知道的，毕竟她现在很听话，很守规矩。一股寒气从脚心直灌上来，分明是烈日当空，我却觉得如坠冰窖，连指尖都泛着冰针似的麻。树下的两人已然离开，我浑身都在颤抖，指甲深陷进掌心。去查这个人是谁。1个时辰后，线人将消息传回来，翠儿拿着字条一字一句地读着：此女是沈丞相从小就侍奉在侧的婢女，也是丞相亲自为她取名，为婉婉。我眼睫颤了颤，婉婉玄是美玉，宝是珍贵之物，给她取此名，就差直接将她是掌上明珠宣之于口了。此女性子跳脱难驯，从小创下不少的祸事，大到冲撞贵人，小到捉弄同门，丞相都一一为她善后，致使她在那样规矩森严的家里也保留了这样的性子。曾沈夫人试过将此女暗送出府，年少的丞相得知，跑死了3匹马将人追回，并以命相逼，沈夫人才不得不妥协，将人留下。这些话我听着陌生，因这绝不是沈墨尘会做的事，但他却为婉婉做了，而和他成亲也是将他选做了一个能让婉婉继续做自己的工具，心像是被浸入了一池冰水，寒意从心底蔓延至全身，让我无法抗拒。此时一婢女前来通传，夫人，大夫到了。我这才想起今日是大夫前来诊脉日子，每次同房后的第7日，大夫都会来给我诊脉，看是否有喜。大夫像往常一般为我搭脉，忽然大夫脸上一喜，向后退开半步，鞠躬道：恭喜夫人，是喜脉。我闻言怔了一下，手不自觉地抚上小腹，第一反应却是这孩子来的不是时候，这等好消息可要快些去禀报丞相。大夫脸上欣喜，就要换来侍从，我出声制止了他，不必了，我想亲口告诉他。大夫了然，开了安胎的药之后就告退了。房里一时陷入了安静，明明是期盼很久的结果，却无一人高兴。沈墨尘在此时进门，我刚看见大夫了，脉象如何？他声音平稳，就仿佛在询问一件与自己无关的事。这个孩子我曾期盼了许久，原以为有了孩子他就会变得柔和，眼下我终于知道，就算有了孩子也不会等到他的柔软，只因我不是婉婉，那个他放在心尖上的人。我抬头看着眼前人，这个我爱了许久的人，再也找不回当初的欢喜，只剩下无边的痛。我声音很哑，脉象如常。沈墨尘未听出丝毫的异常，颔首道：用早膳吧。饭间，我忽然问道：墨尘，隔壁院子里是什么？我话音刚落，沈墨尘就眼神凌厉地看过来，你过去了。这是自成亲以来，他在我面前唯一一次有如此强的情绪波动，却是因为婉婉。我满腔苦涩地摇了摇头，沈墨尘才恢复淡漠。那地方不要去，里面什么也没有。我没有说话。用完早膳，沈墨尘出府处理公务，而我将宽大繁杂的衣物换下，换成自己喜爱的轻便着装，向林王府去。回到林王府的第一句话便是我要和离。林王坐在正厅上首，闻言将手中的茶杯重磕在桌上。你说什么？我面不改色，重复道：我说我要和沈墨尘和离。林王蓦地站起身来，怒目圆睁：当初你不是自愿嫁进去的吗？现下又在胡闹些什么？我不避让地看着他，我愿意嫁进去，不代表我要守着一个心中有旁人的人，那又如何？林王根本不将我的话当成一回事，反过来指责你在王府吃穿这么多年，为了王府人怎么了？你能不能顾一下大体？儿女情长算什么？我心中满是讽刺，明明是亲生女儿，却只将我当作权势的工具，这样的人能称之为父亲吗？我态度强硬，林王最终松了口，却抛出了另一个条件：你想和离可以，那就去替你妹妹林时宜和亲。我猛地抬起头，震惊地看着我的父亲。我妹妹林时宜和亲的地方是一邦之国，嫁过去的女子无一是好下场，他却让我去替嫁，这是明着将我往火坑推。想从前林王也极其的宠爱我，可自从母亲去世，新夫人入府后，一切都变了。林时宜抢走了我所有的宠爱，自此我成了一个有郡主这个光鲜亮丽名头的野孩子。我心中充满讽刺，最后咬牙吐出一个字：好，只要能与沈墨尘撇清关系，我愿意牺牲。只是我也不会就这样坐以待毙。离开林王府后，我换上男装，扭头去了青楼，认识的人直接将我带去了相熟的嫣然姐姐房里。一进门，我就果断开口：姐姐，5日后我要去和亲，帮我计划一场假死。嫣然姐姐正要询问缘由，忽然瞥见楼下的人，疑惑道：那不是你夫君吗？我怔了一下，转头就见沈墨尘手上正抓住一个男子的手腕，观那男子扭曲的表情，力道不小。被抓住的男子很不服气，梗着脖梗道：一介女子到这烟花之地，不就是好奇那档子事吗？我好心满足他，管你什么事。我闻言往沈墨尘身旁看去，就见躲在他身后同样女扮男装的刘婉婉。片刻间，我明白了一切。不待我深想，底下忽然传来男子的哀嚎，竟是沈墨尘动手了。看清他面上表情的那刻，我的呼吸都滞住了。他脸上是我从未见过的暴怒，眸色深沉静默，眼底是要杀了眼前人的怒意。他的每一拳不仅打在了那男子脸上，还捶在了我的心底，几乎要将我击穿。原来如此克制手里的人也会发怒发狂，他的模样骇人，无一人敢上前阻止，只有刘婉婉上前轻轻抱住他的胳膊说：少爷，我们回去吧。就这样，发狂的人停下了动作，声音温柔的吓人。好，听婉婉的。直到他们离开青楼，我都久久的没有收回视线，肩上忽然落下重量，是嫣然姐姐揽住了我，指着一场闹剧，姐姐就已然明了。她没有再问，而是说：把和亲路线写于我替你安排，不要哭了，都成小花猫了。我怔了一下，抬手摸到一阵湿润，我低头苦涩的勾了勾嘴角，声音暗哑：好，5日后。
后，我将带着翠儿还有腹中的孩子抛却一切，拥有新的生活，不该再为不值得的人伤神了。回到神府，我立时就察觉了不对，因为满院的人都不见踪影。我疑惑地往内宅走，正好碰见一脸焦急的翠儿，一见我就立马跑过来，不忿道：“小姐，那个柳婉婉来了，是姑爷抱回来的，被安置在了后院。”我如被雷击中，他竟将人带了回来，这是全然不将我放在眼里了吗？我压下心间细密的痛，大步往后院走去。刚走到花园，就见柳婉婉坐在中央，而那些消失的仆人都围在她身边。柳婉婉绘声绘色地在讲方才沈墨尘是如何将她救出，周围的人都殷勤地附和。果然少爷还是宠你的，我们从来没有见过少爷动怒过。当初少爷娶亲的时候，我们见不是你还担心呢。不过还好，少爷一看就对那郡主不上。原来府中的所有人都知道柳婉婉的存在，只有我像个笑话一般，真的以为自己就是沈府的当家主母，指甲深陷进肉里。我肃声开口：“你们都没事做了吗？”几人顿时战战兢兢地行礼：“夫人。”随后一哄而散。柳婉婉没有任何规矩地坐在石凳上，看向我的眼神里满含挑衅：“夫人，自小少爷就不让我学规矩，所以我不会行礼，望夫人不要见怪。”每一字都在炫耀沈墨尘多么宠她，指甲深陷进掌心。我冷笑一声，缓缓开口：“不知道规矩，翠儿教她规矩。就算我不是沈府夫人，我作为郡主，你见到也是要跪下行礼的。”翠儿走过去按住她，就要让她弯腰行礼。柳婉婉偏生不从，两人较劲起来。忽然我眼前闪过一道黑影，下一秒我就听见翠儿的惨叫，再回过神一看，就见沈墨尘出现，环住了柳婉婉，而翠儿则被掀翻撞在了一旁的假山上。瞥见翠儿头上的一抹红，我慌乱跑过去，跪倒在翠儿身侧：“翠儿，翠儿，你怎么样？”沈墨尘见怀里的人无事，转头声严厉色道：“林清月，你在做什么？这里是沈府，不是你能撒野的地方。”此时我已听不见他的话了。翠儿头上的血刺得我眼睛生疼，我慌乱地叫人：“来人，快来人，去叫大夫，叫大夫！”一旁的小厮听见，拔腿就要去叫大夫，却被沈墨尘一句话给制止：“站住，谁也不许去叫大夫，一个婢女还不配看大夫，何况是如此没有规矩的婢女。”规矩！我嗤笑一声，抬手指向柳婉婉，声音里满是不甘：“她不向我行礼就不是没有规矩，我的婢女听我吩咐做事就是没有规矩了。沈墨尘，你听自己的话，不觉可笑吗？”沈墨尘脸色一僵，正要开口，怀里的柳婉婉捂着手腕委屈道：“少爷，我手腕好疼。”只一句话，他脸上袒露出担忧，带着人往花园外走。见此，我彻底慌了：“沈墨尘，你不能走，让他们去叫大夫。”沈墨尘回应我的只有他的背影。翠儿的血染红了我腹部的布料，我眼泪横流，捂着翠儿的伤口拼命摇头：“翠儿，你等着，等着我去给你叫大夫，你等着。”翠儿无力的手抓住我，声音很轻：“小姐不用了，姑爷不同意，大夫怎么进得来？”对啊，这是沈府，我们就是任人宰割的鱼肉。没有哪一刻我如此后悔嫁进沈府，后悔那日的心动。翠儿声音已经几不可闻，我凑近努力听清：“小姐莫要难过，离开这里后，小姐定会过上自己想要的自由的日子。”我再也忍不住嘶声大叫起来。翠儿是自小就跟在我身旁，我们从未分开过，情同姐妹。一个时辰后，大夫来了，翠儿却已然在我怀里没了气息。我打发了大夫，叫来小厮让他们搭把手。我眼泪已经流干，麻木地为翠儿选了最好的棺材，挑了一块地方将她葬下。做完这一切，我回到沈府，走过后院，正好撞见沈夫人要惩罚柳婉婉。我说过她不能进沈府，既然进了沈府就要守规矩，今日因为她府里见红，这是大不吉利，就打20鞭吧。我闻言停下了脚步，站在柱后静静地望着。小厮上前去要动手，沈墨尘护在柳婉婉身前。母亲，沈夫人气得站不住，不差道：“她到底是如何把你迷成这般？既然你要护着她，那就替她受着吧，把少爷压着打50鞭。”看着这如闹剧的一切，我只觉讽刺至极。我被惩戒他只有一句，但凭吩咐；而到了柳婉婉身上，往日的规矩也被抛之脑后。与母亲顶撞，沈墨尘被压着跪在地上，鞭子一下一下的抽在他的脊背，血珠飞溅。50鞭，我一鞭一鞭的看着，是在提醒自己，也是替死去的翠儿。50鞭打完，束缚柳婉婉的人松开了钳制，她哭着扑到沈墨尘身前，他已然撑不住了，却依然努力安抚。我没有再看下去，转身回了房间，拿起翠儿说过要带给家人的包裹，转身离开。刚走出房门，就撞见了沈夫人，见我衣物脏污，顿时皱起眉头。当家主母穿成这副模样像什么样子，还不快些换掉？倘若是以往，我一定会恭敬的行礼，转身换掉衣物。可如今我不会再守着这破规矩了。老沈夫人费心了，我要和沈墨尘和离，以后您都不必见到我这个费心的儿媳了。说完，不等沈夫人有反应，就转身离开了沈府。刚回到林王府，就被唤去了正厅。林王手旁放着一份纸质文书，提醒我道：“和离书已经准备好了，你确定要和离？你当初可是喜欢沈丞相喜欢的紧，如若我亲自去求皇上允了这份和离书，就再无退路了。”我嘴角勾起讽刺，当初我确实喜欢他喜欢的紧，可如今也是真的想要离开了。我确定替嫁的事你记得提醒林时宜，让你的宝贝女儿不要露馅了才是。翌日，一个婢女送了一套衣物过来，传话道：“郡主，蒋府今日有场宴会，王爷让您陪二小姐去一趟。”我知道他这是在给林时宜铺路，冷笑一声颔首：“行，我知道了。”我同意并非因林王的话，而是蒋府千金蒋嫣是我的至交好友，此行去也是为了告别。换好衣物，往府门口停着的马车走去。上了马车，才发现林时宜竟是与我同乘。一路上，林时宜明里暗里的展示林王有多宠爱她，我都充耳不闻，待听得烦了。我只说了一句话：“妹妹是想去和亲了吗？”林时宜脸色立马煞白，再未开口说过一句话。到达府门口后，我一眼就望见了站在门口的好友蒋嫣。我走过去，蒋嫣见我一个人来的，好奇地问了一句：“沈丞相
相呢？怎么没和你一起来？以往所有的宴会都是我与沈墨尘一起出席，因为我到底是沈府的夫人。我垂眼眼注里面的讽刺，正要开口，蒋嫣忽地看向我身后，说沈丞相来了。不过他身旁的是……我怔了一下，回头就见沈墨尘一袭月白锦袍，而他身旁跟着的自然是婢女装扮的柳婉婉，可他身上所穿的布料却是最珍贵的浮光锦，是连我都未曾有的。沈墨尘与人应酬，柳婉婉就在他身旁东看西看，没有一点规矩，但因着沈墨尘的权势，无人敢说什么。我讽刺地收回视线，向蒋嫣笑笑道：“我先进去了，等会忙完了来找我，我有话与你说。”说完，我转身往府内走去，走到一处安静的地方，身后忽然传来一阵熟悉的脚步声，来人一把将我的手腕抓住。昨夜怎的不在府中？我将手抽出，回身看着沈墨尘，眼里没有丝毫的惊讶，反而有种悲哀。我曾那样爱他，以至于凭着脚步声也能分辨出来人是他。我压下心中的讽刺，开口：“我回灵王府了。”沈墨尘愣了一下，语气是我熟悉的淡漠，如若你想回府探望，告知我就行，我自会陪你一起，而不是像现在一个人回去。这像什么样子？我听后嗤笑一声，又是规矩，他的眼里只有规矩。不，他对着我才只有这些规矩。如若这个人是柳婉婉，他的原则也可以破坏。我冷声道：“我们和离吧，往后你想娶谁就娶谁。”沈墨尘眼中无波的情绪泛起了涟漪，但不过也只是一瞬，再开口的声音依旧如初：“你在怪我阻止你的婢女看大夫，她是下人，必须得立规矩。何况我后来不是让大夫去看伤了吗？合理此事，不要再说了。”提起翠儿，我的心脏一痛，他怎么有脸提起翠儿？心中万千情绪涌上心头，最终我也只是咽下所有，转身离开。我不想再和他有任何瓜葛了。离开后，见着时辰差不多了，我准备去找蒋嫣，刚穿过一处僻静的花园，就听见里面传来暧昧的喘息，猜着里面在干什么。我准备转身离开，却在瞥见里面的人是谁后，猛地停住了脚步。花丛后，柳婉婉衣衫不整的被压在下面，而上方却是赵巡少爷。我站的地方显眼，很快他们就发现了这个不速之客，顿时利落的起身。柳婉婉看清是我后，瞳孔紧缩，面上显露出慌乱。只短短一瞬，我心里起了计较。我冷笑一声，看着慌乱整理衣物的人：“你说此事让沈墨尘知道了，他会如何？”柳婉婉呼吸一滞，咬牙道：“少爷不会相信的，你不要白费力气了。”我笑了笑，既如此，那我们就试一下，他是不是傻子了。说完，我转身往外走，刚走出几步，柳婉婉就跑上前来抓住我的手臂：“你不准去！”赵巡少爷早已跑得不见踪影。拉扯间，远处忽地响起沈墨尘的声音：“婉婉，清月，你们在做什么？”柳婉婉听见他的声音，心中慌乱不堪。我想起翠儿最后苍白的脸，心中满是悲愤，正要开口，一股力道将我扯入一旁的冰湖里，冰冷彻骨的水瞬间将我包裹。我想起腹中的孩子，心中一凛，拼命地向上游去，却被柳婉婉一脚踩得更深。忽然水面又响起一道水声，是沈墨尘下来了，却是游向柳婉婉的。我已然顾不上其他，求生本能让我伸手抓住了他的一片衣角，力道很大，引起了沈墨尘的注意。可我等到的不是向我伸来的手，而是他为了救他的柳婉婉，狠狠踩上我手指的脚。我在绝境时向他求救，可沈墨尘却只把我当成借力的工具。沈墨尘抱着柳婉婉向上游去，我向下沉入塘底，眼皮越来越沉，最后闭上了双眼。塘底也绽开一朵血花，再醒来，看着眼前的床，唯我了然，自己被救上来了。也许是路过的小厮，也许是路过的宾客，但绝技不会是沈墨尘。没待我再想，蒋嫣的声音将我从沉思中拉出：“清月，你终于醒了。大夫怎么样？”大夫隔着锦帕搭着我的手腕，半晌脸色很是不好的退后一步道：“郡主的孩子没了。”冰湖水冰冷刺骨，以后也再难生育了。孩子没有了，以后也再难生育。两句话如利剑插入我的心脏，一股彻骨的寒意从心脏奔涌向四肢百骸，比那冰湖之水更冷上万分。我怔怔地望着床坎，指尖死死攥住锦被，可脸上却是一片空无的茫然，仿佛魂魄还留在池底。蒋嫣也不愿接受，忙让大夫再诊。大夫，你再看一下，是否是弄错了？大夫遗憾地摇摇头：“蒋小姐，老夫已诊断多次，确是这个结果。”蒋嫣还待开口，我伸手抓住了她，惨白的嘴唇努力扯出一个笑来：“阿嫣，不要再为难大夫了，我无事，我都这样说了。”蒋嫣只能放大夫离府。清月，大夫只是说再难有孕，我们仔细调理，一定会好起来的，你不要太过伤心。蒋嫣笨拙的安慰，我只是笑笑不言。这或许就是命运，让我不再与沈墨尘有半分瓜葛，能走得干干净净。蒋嫣还在竭力地说着安慰的话，一个小厮忽然急急忙忙地从门外跑进来了，急切道：“大小姐，沈丞相要从宴会上带人抓人。”蒋嫣猛地从床边站起身，惊愕道：“什么？这是蒋府主办的宴会，却出了这样的事？”蒋嫣怎能不急？我脸色还没有恢复血色，被蒋嫣扶着走进厅堂，满屋的人停住了动作，都向我看来，对上柳婉婉投过来的视线。我了然，是怕我告状，所以自己先一步扭曲事实。我冷笑一声开口：“沈墨尘，你只听他的一面之词，但真相却并非他所说。他们之事双方皆是自愿，是我亲眼所见，你没有理由带走他。”那位赵巡少爷见有人道出事实，忙挣扎起来：“对啊，沈丞相明鉴，我与柳婉婉之事是他自愿，并非我强迫啊！”此话一出，沈墨尘身后一直静静站着的柳婉婉脸色蓦地煞白，他心中慌乱，手牵住他的衣角，想要为自己辩驳。沈墨尘感受到牵力，回头轻抚了抚他的头，眼神里尽是安抚，随后高声对着厅堂里的所有人道：“我自是相信我府中的人，是与不是到官府走一趟就知晓，谁再阻拦就是妨碍公务，一并带走。”最后一句话他是看着我说出的，我心中满腔讽刺，他是那样相信柳婉婉，就算
今日我先道出这件事，他也会因着刘婉婉的一面之词而将我视作造谣的罪人。就这样，沈墨尘带走了那位赵巡少爷，无一人敢阻拦，蒋家的面子也被扔在了地上。蒋嫣气愤不已，却也无任何办法。我刚从池底上来，身子虚弱，被风一吹，咳嗽起来。蒋嫣忙扶着我回房，我握住蒋嫣的手，苦涩道：“阿嫣，抱歉，我没能帮上忙。”蒋嫣摇了摇头，深知方才我已尽力帮了。忽的他想到今日见面的时的话：“清月，你今日要与我说什么？”我将要与沈墨尘以及假死离开的事告知，之后又聊了两句，就回了灵王府。翌日一早，灵王忽的将我叫去厅堂。我去到厅堂，看着坐在上首位置的沈墨尘，怔了一下。沈墨尘放下茶杯，看着我淡声道：“今日皇家围猎，你与我同去。”没等我开口，灵王率先道：“清月还不快些去换身衣裳，沈丞相等了许久了。”他眼中有警告，是让我不要放过这个在皇上面前表现的机会，也是为王府争光。我嘴角勾起讽刺，想着最后一次了，也不做纠缠，换了身轻便的衣裳，跟在沈墨尘身后走了。上了马车，我才发现柳婉婉也在上面。我淡淡的看了他一眼，坐到了侧面。沈墨尘上来后，坐到我身旁，难得解释了一句：“婉婉脚伤着了，和我们一起。”我一言未发的看着窗外，一路上耳边是柳婉婉聒噪的不断说话的声音和沈墨尘耐心一一回答的声音，我都没有回头。到达狩猎场后，我率先跳下马车，将他们抛在后面。狩猎开始后，沈墨尘骑上一匹马走过来，向我伸手。我看了一眼，转身从马夫手里牵了一匹马骑上去，看着空荡的手心，他愣了一下。就在此时，柳婉婉走过来：“少爷，我脚不舒服，能同你一起吗？”沈墨尘眼中的情绪瞬间消散，笑着牵起他的手，一把带到身前坐下。好，看着他们亲密无间的同乘一匹马，我满腔讽刺，转身打马进了森林。因这是一起的，不能分得太开，我总是能听见他们的声音，但我现在已然不在乎了。就在我拿着弓箭百无聊赖的转悠的时候，不远处的柳婉婉忽然欣喜的大叫一声：“少爷，我射中猎物了！”我没有理会，等过了一会儿，听见那边依旧没有动静，我怔了一下，往那边走近，才发现是一条猎犬。刚走近，皇上的圣驾就来了，三人纷纷跪下行礼，而贴身太监指着地上的猎犬，声音尖细：“大胆！是谁将陛下的猎犬射杀了？”此话一出，柳婉婉脸色瞬间煞白，整个人都摇摇欲坠。杀了皇上爱护的猎犬，就是杀头也是足够。强大的压迫中，沈墨尘开口了：“是内人射术不精，误伤的陛下的猎犬，望陛下从轻处罚。”我猛地抬头看向他，沈墨尘跪趴在地上，好像真的在很虔诚地求陛下从轻处罚。事情已然明了，太监一声令下，侍从立马将我抓起来压了下去。我不敢大声辩解，只怕更加触怒皇上。被带走的过程里，我死死地盯着他，却没有一个回头，反而看见他在暗处安抚刘婉婉的手，直到被扔进脏污的狱中，我都久久不能回过神来。沈墨尘为了保住刘婉婉，让我做了挡箭牌。先前我只以为他不爱我，至少还将我当作夫人，现下我才得知，他根本就从未将我放在眼里过。只要为了刘婉婉的安危，我随时是可以舍弃的。我轻笑出声，随后声音越来越高，里面却不是欢喜，而是满腔的苦涩。沈墨尘是在第二日出现的，察觉到我冷漠的情绪，他皱了皱眉，解释：“婉婉身份低微，如若让陛下知道是他的话，他必死无疑。而你身份不一样，陛下也不会因一只狗拿你如何。”我坐在角落，眼里满是讽刺的看着他道：“你就有十足的把握让陛下不刺死我吗？”看清他眼中的怔愣，我讽刺一笑：“你没有，你走吧，我不需要你了。”沈墨尘脸上有些僵硬，沉默了半晌，丢下一句：“你再待3日，我就来接你出去，我会命人照顾你的，你放心。”说完，他转身离开。我抬头看着透光的窗户，听着他脚步声远去，却没有看他一眼。明日就是和亲的时候了，灵王定会想尽办法将我救出去，而和沈墨尘的这一面也会是最后一面了。沈墨尘说会命人照顾我，我没等来照顾的人，却等来了仇人。半夜，我正迷迷糊糊的靠在墙角，牢房突然传来打开的声音，没等我清醒过来，身上就压下一具沉重的身子。来人感受到我的挣扎，力气更大的压制住我，嘴里满是狠话。沈墨尘不分青红皂白的把我抓进来，让狱卒每日殴打我，现在总算是让我找到机会了。既然你是他的夫人，那就替他受着吧，也不知道郡主的滋味是怎么样。我心中一惊，拼命的挣扎，但衣衫还是破碎不堪。就在最后一层将要脱落时，我用尽全身的力气将人推开，他直接撞上了墙壁，晕了过去。我爬到墙角蜷缩着，用蓝缕的衣衫裹住自己的身体，呼吸惶恐急促。谁能想到沈墨尘的过却是让我来受的。这晚我睁眼到了天亮，一直等到灵王派人来接我出去。回到灵王府，我穿上鲜红的嫁衣，坐进轿子里，吉时一到，喜乐响，起轿。而此时沈墨尘正陪着柳婉婉在逛街，和亲队伍浩浩荡荡的走过来，他拉着柳婉婉躲了躲，目光忽然瞥见了一旁摊位上的桂花糕，这是我最爱吃的。他看得入神，心中暗想，接我出狱时要带着桂花糕，店家买2两，要刚做好的，桂花糕鲜香酥软。沈墨尘嘴角含笑，拿着桂花糕就打算去狱中，可迎面急速跑来的却是监管我的狱卒。丞相不好了，郡主不见了。沈墨尘愣了一下，皱眉道：“你说什么？什么叫不见了？”他的声音很低，周身的气息骇人，狱卒头几乎要低到地上，战战兢兢的开口：“小的今早去牢房里想要给郡主送早膳，结果一进去，牢里已经没人了。”随着手上的桂花糕掉在地上，沈墨尘大步往牢房的方向走去，狱卒在后面3步做2步的跟上，大气都不敢出。这里距离牢房有段距离，到后面沈墨尘几乎是要跑起来了。能不给他知会，就带走我的只会是皇上那边，他怕我会有危险。到达牢房后，放走我的狱卒正好走过来，见着他恭敬道：“丞相大人是来
来见郡主的吗？可郡主今晨被带走了，还是灵王亲自去求的皇上呢？此话倒是让沈墨尘怔了一下。灵王长久以来是如何待我的，他都是知晓的，所以灵王竟然亲自去求皇上，这让沈墨尘不得不心生担忧。想到此，他转身往灵王府去。灵王府，灵王坐在上首位置，对林时宜道：“时宜，等过些天，爹就安排你出去避避。你姐姐已经替你嫁过去了，你不用再担心了，放心，爹会保护好你的。”林时宜拿着茶壶给灵王倒茶，嘴里甜甜道：“还是爹爹最疼女儿了。”就在这时，小厮进来通传：“王爷，沈丞相来了。”灵王心中一震，一边往会客厅去，一边叮嘱林时宜：“时宜，你去后面躲一下，不要让沈墨尘看见你了。”灵王刚匆匆赶到会客厅，沈墨尘已经大步走进来了，身后还跟着小厮。丞相，丞相，你不能这样闯进去。灵王脸色不耐地对着小厮摆了摆手，转眼脸上挂上恰到好处的笑。沈丞相，这急急忙忙的事，沈墨尘没有与他周旋的意思，开门见山道：“清月呢？狱卒说你将他接回府了，把他给我。”灵王心中一惊，怕事情败露，面上强硬了一些。沈丞相这话说的，清月是我的女儿，我接她回府有何不对？何况清月不是已经与你和离了吗？一句话如惊雷劈中沈墨尘，他有一瞬间的失声。你说什么？灵王重复了一遍，这次沈墨尘真切地听清楚了每一个字。他想起前些天在蒋府时我说过和离，声音呐呐道：“我未曾同意过。”灵王招来小厮，吩咐道：“把我书房抽屉里的和离书拿来。”不一会儿，一纸薄薄的和离书呈现在沈墨尘面前。灵王指着和离书说：“清月执意要和离，我只能顺着他去求皇上，皇上尊重清月，我的想法，亲口允了和离。既是皇上亲口允了的，那就再难改变。”沈墨尘也明白这个道理，但却还是不相信这真是我的意愿，开口的语气有些恼怒：“他在哪儿？我要亲口听他说。”灵王面上镇定，拿着早就准备好的说辞：“清月已经启程回他母亲老家探亲了，何况这就是他的意思。丞相请回吧。”沈墨尘有些迟疑，但灵王的话已经说得够清楚了，他只得转身往府外走，刚想叫人备车，他才惊觉自己竟如此不了解我，连我老家何处都不知。他皱了皱眉，转身回去准备询问灵王。刚走到厅堂门口，就听见灵王有些急的声音：“时宜，你快些收拾东西，爹马上派人送你出城。”沈墨尘走进厅堂，就见灵王和林时宜站在正中央。他看着林时宜，眯了眯眼道：“你不是应该去和亲了吗？去和亲的是谁？”灵王和林时宜顿时慌乱不堪，正想着说辞，沈墨尘也反应过来，脸上瞬间变得冰冷，转身冲了出去，对着小厮大声道：“备马！”一路上向来守礼的他，这次在城内也顾不上不能骑马了。沈墨尘快马加鞭地追赶和亲队伍，此时和亲队伍正驻扎在城外10里的地方休息。我用团扇遮着脸，一直走到了远一点的地方，马上就是定好的时间，会有一伙马匪做成抢劫的模样，我就顺势假死离开。一炷香后，一群马匪蜂拥而至，护亲队伍瞬间变得混乱。我趁机装作被吓到的样子，拔腿就往悬崖边跑。马匪步步逼近，就在要走近我身前的时候，他们身后传来了急促的马蹄声。我怔了一下，望过去，却对上了沈墨尘的眼。我们两两对望，远处的护亲队发现这边的危险，立马分2人往这边跑来。来不及思索沈墨尘为什么会在这里，我步步后退，在脚后跟悬空的时候，我没有犹豫，顺势向后仰身，摔下了悬崖。摔下去的瞬间，我看见沈墨尘抛却了所有礼仪向我奔来，竟从他眼里看见了从未见过的慌乱。天空在眼前急速倒退，风声在耳边呼啸。我轻轻地闭上了眼，不再去想沈墨尘。今日过后，我将拥有一个新身份，也与沈墨尘再无任何关系。悬崖上，沈墨尘惊慌失措地扑向悬崖，却还是什么都没有抓住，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下悬崖。马匪见势已成，转身踏着马蹄跑进森林，消失不见，原地死一般的寂静。沈墨尘从地上爬起来，语气不稳地吩咐围上来的护亲队：“下去找，都给我下去找！”护亲队的都认识他，顿时都麻利地从侧面绕下悬崖了。1个时辰后，他们回来了。沈墨尘大步走过去，问：“如何？找到了吗？”他们一言没发，只把身后抬着的担架横在他面前。只见上面躺着一具面目全非的尸体。沈墨尘心脏猛地一沉，踉跄了一下，险些没有站稳。担架被放在地上，尸体已经看不出原本的样子，只有身上鲜红的嫁衣能看出是我。沈墨尘步伐缓慢地走近，蹲下，手悬在上空，迟迟不敢落下。这一切变故都来得太快，明明昨天我还好好的站在自己面前，只短短1天我就变成了这样。一时间沈墨尘有些不敢相信，周围围着的人大气都不敢出，跟来的小厮也不敢说一句话。他从没见过沈墨尘这副模样，就连曾经面对柳婉婉也未曾有过。一炷香后，沈墨尘再起身，面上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就像是方才的所有都是幻觉一般。他声音冷静的可怕：“带回去。”我的尸体被带回沈府，放到了正厅。沈府的下人办事麻利，很快府里就挂上了白绫。柳婉婉也被惊动，她疑惑地抓住一人询问：“这是？”小厮匆匆忙忙地回复：“夫人在郊外遇险身死了，家主让我们快些把白绫挂上去。”说完，小厮一刻不停地跑走了。柳婉婉愣了一下，反应过来，林清月死了。既然林清月死了，那蒋府的那件事沈墨尘就永远都不会知道了。他心中顿时升起欣喜。厅堂，我的尸体被放在最好的棺椁里，所有的礼制都是按照沈夫人的规格举办的。就算和离了，沈墨尘也打算将我葬进沈家祖坟。沈夫人得知他的打算，顿时气得不行，拄着拐杖走过来，他愤怒地用拐杖敲着地面。既已和离，他就不再是我们沈家人，葬进沈家祖坟更是笑话。沈墨尘站在厅中央，静静地看着中央的棺椁，眼也未移，声音淡淡道：“母亲，我未曾同意和离，他就还是沈家人。我意已决，母亲还是不要再劝了，只会伤着自己的身体。这
是他第一次因为我顶撞沈夫人。看着他一副执着的模样，沈夫人两眼一翻，直接晕了过去。大夫很快就来了，把脉之后开了2副药，说回禀丞相，沈夫人只是气急攻心，吃2副药就好了，但之后也还是要小心，不要再让沈夫人如此生气了。沈墨尘点了点头，正要让小厮将大夫送出去，就听大夫看着棺椁，可惜道：“夫人，这是身死了，那这岂不是一尸2命？真是可惜了孩子。”听到后面的话，沈墨尘感觉大脑嗡的一声，震惊道：“你说什么？”大夫怔了一下，说：“夫人怀孕了，上次把脉时发现的。夫人没有告诉您吗？”沈墨尘脑海里浮现出上次的情景，那时我回答的是没有。他满脑袋疑惑，我瞒了他，为什么？直觉告诉他这一切都很不对劲，转身对身旁的小厮说：“去将翠儿找来，我有话要问他。”和亲队伍里，他没有看见翠儿，那应是还在京城里。她是我的贴身婢女，应当知道很多。可他说完这句话，身旁的小厮却迟迟没有动作。他皱了皱眉，难得没有了耐心，没听见我的话吗？小厮立马低头，小心地说：“家主，翠儿已经死了，就是前几日。”沈墨尘难以置信道：“什么？不是叫了大夫吗？”一旁的大夫也回话：“丞相，我去的时候，那名婢女已经失血过多身亡了。”他半晌没有说话，周围的人都识相地退下了，一切在脑海中拼凑起来。怪不得那日之后我就没在府上住过。可他本意没有想让翠儿死的，只是想给他们一个教训，心中无端升起慌乱。可这份慌乱也没有立脚点，因为我已经死了。第一次他感到了迷茫，他走到棺椁前，站着久久地盯着，脑海里不知道在想些什么。柳婉婉把这一切看在眼里，虽心中有些不满，他对林清月如此上心，但人既然已经死了，对他就再没有任何威胁了。他整了整衣服，款款走到他身边，牵着他的手道：“少爷，以前你不愿意让我被束缚，所以娶了旁人。现在我想清楚了，少爷，我心悦你，愿意为了你守那些规矩，所以我们成亲吧。”沈墨尘听见了，第一反应是看向棺椁里的我，心中升起的也不是兴奋，而是莫名的抗拒。他皱眉，不懂这情绪。柳婉婉还在等着他的回答，他避重就轻地说：“此事之后再议，现在当务之急是给清月下葬。”对于他这样的回答，柳婉婉心中不满，但也知道现下这个时候也不能再问了。下葬当天，全城的人都知道沈家夫人死了，道路两旁的人都在唏嘘，到我年纪轻轻就去世了。沈墨尘没有告诉外界我真实的死因，只说外出遇见马匪，替嫁和亲的罪责重可治满门抄斩，贬为奴籍。他不想我最后连名声也毁了，所以替灵王瞒了下来。送葬队伍浩浩荡荡的走到了沈家祖坟，沈墨尘看着棺椁下葬，封棺埋土，当土将棺椁尽数掩埋，再也看不见一点的时候，他感觉心好像空了一块，一切的流程都已走完，沈墨尘却迟迟没有离开。不一会儿，像是为了应景，天上下起了雨，瞬间将他淋得湿透。因沈墨尘还站在雨里，送葬队伍自然只能陪着淋雨。小厮在旁边看着，心中不免有些担忧。他从未见过沈墨尘这副模样，虽然面上没有伤心，没有撕心裂肺，可这种无声的沉默更让他觉得心惊。以往不论什么事情都不能让沈墨尘打乱自己每日的规划，可这几日沈墨尘的生活轨迹都被打乱了，小厮都看在眼里，所以也更加担忧。人已死，如若在此时才惊觉自己的感情，怎么不算一种悲哀呢？和亲当天，我从悬崖掉下去，没有摔到下面，而是在半途就被早就等着的人给接住了。而山崖下的尸体也是他们准备的一个与我身形相似的另一个人的尸体。落地后，那人拿了一个包袱给我，说这是嫣然姐姐给你准备的，里面有盘缠，还有新的身份文书。最后他让我带那一句话给你，保重，有缘再见。我接过包袱，眼眶微酸，抬头笑着道：“好，替我谢谢姐姐。”说完，我转身离开。我先徒步到了最近的一个小镇，然后买了一匹马，往翠儿的老家去了。2日后，我终于到了那个小村，走到了翠儿家的门口，却迟迟不敢进去。翠儿家里条件很不好，还有一个弟弟，因为没钱才将他卖到了灵王府。我一直都很不喜他们这种卖女儿的行为，可每次我提此事的时候，翠儿都会开心地说：“可是如果他们不将我卖到王府，我也就不会遇见小姐了啊！我还挺感谢他们的呢。”而这个家里让翠儿惦记的只有这个，在她离开哭着鼻子追在后面，让她不要离开的弟弟了。想到此，我的眼眶发酸。忽然身后响起一道声音：“你是谁？站在我家门口做什么？”转身一看，是一个半大的男孩，正警惕地看着我，看着他面目与翠儿相似，猜到是翠儿的弟弟。我愣了一下，开口道：“我是你姐姐的雇主。”他没等我说完，那男孩就激动地说：“我姐姐呢？她没有跟着你回来吗？她说过些日子会回来的。”这让我更加不知如何开口了。在他期盼的眼神慢慢变得暗淡的时候，我把翠儿备好的包袱拿出来，这是他要给你的东西，原本他是要自己给你的，可现在抱歉，是我没能护好他。男孩手颤抖地接过包袱，其实他听懂了我的话，可还是不能反应过来，空气沉默的吓人。好半晌，男孩才带着哭腔说：“我知道了，你走吧，我知道再待只会让他更伤心。”抬手擦掉眼泪，转身离开。离开小村后，我照着文书上的地址去了那个南边的小镇，这是我特意对嫣然姐姐提过的地方。以前还没与沈墨尘成亲的时候，我就和翠儿说过要来这里，但期间发生了太多变故，最后到这里的只有我一人了。我的葬礼之后，沈墨尘狠狠地病了一场，可能是因为那日淋了大雨，也可能是其他原因，但是就连生病他也没有休沐，坚持每日上朝处理公务。就这样，他像是一个机械一般麻木地重复着每日必做的事，直到往日规定同房的这天，他像是忘记了我已经去世，直接去了我的房里。当看见空荡荡的房间，才蓦地想起，也是这天他惊觉自己的状态已然不对，没有再强撑着，递交了休沐申请。当他递交申请的时候，众官员都很惊讶，都说沈丞相果然很爱郡主。
就是生病都未曾休沐的人，现在居然主动休沐，看着郡主的死对他的打击不小。爱，沈墨尘从众官员身边走过，只捕捉到了这个字。他爱林清月，可他爱的不是刘婉婉吗？虽然他如此想，但这句话却在他心底扎了根。之后在家里休息了几日，他蓦地想起了在蒋府发生的事，抬手招来小厮，去牢里把那位赵巡少爷提过来。短短几天，赵巡少爷已经被折磨得没有人样了，甚至比因为骚扰刘婉婉抓紧去时更狼狈。一见到沈墨尘，他就麻溜地跪下，开始求饶：“沈丞相，我错了，放过我，我以后再也不会犯了，我真的受不住了。”沈墨尘冷眼看着他问：“在蒋府，你和刘婉婉究竟是怎么一回事？”赵巡少爷浑身一震，支支吾吾的不敢开口。沈墨尘使了一个眼神，一旁的小厮立马逼近，他浑身一震，立马开口：“沈丞相冤枉啊，我一直说的都是真话，他真的是自愿的，我家里还有他塞过来的纸条，您不信可以让人去我家里搜。”沈墨尘摆了摆手，小厮立马心领神会。一炷香后，小厮拿着纸条回来了，他一眼就认出上面是刘婉婉的字迹，而上面的话也是如那位赵巡少爷所说，确实是刘婉婉自愿。此时刘婉婉才匆匆得到消息赶来，看见他手里拿着的纸条慌得不成样子，还妄图解释：“少爷，不是那样的，这是他编出来的，我没有写过那张纸条，少爷你相信我，他的字是沈墨尘亲自教的，怎么可能认不出来？”这次他也不再盲目相信了。就在这时，沈夫人闻讯过来，沈墨尘起身恭敬行礼：“母亲。”沈夫人眼神凌冽地扫了一圈，最后回到他身上，缓慢开口：“如此败坏家风的婢女，你还要护着吗？”沈墨尘怔了一下，回复：“但凭母亲决定。”得知事情真相的那刻，他最先感受到的不是伤心愤怒，而是厌恶。刘婉婉被沈夫人带走了，沈墨尘不知道他会被怎么惩罚，或者说他不关心。休沐的最后一天，沈墨尘莫名去了我的墓前，刚走过去就看见前面坐着一个人，细看才发现是我的好友蒋嫣。他没有打扰的意思，打算过一会儿再来。刚转身准备离开，就听见蒋嫣带着调侃的声音：“清月也不知道你现在去了哪里，目的地连我也不告诉，我也不怪你，毕竟害怕被沈墨尘缠上。不过你这招真的很厉害，现在大家都以为你死了，没人找你，你终于可以自由的去过自己想要的生活了。”沈墨尘的脚步蓦地顿住，惊愕的转头大声道：“你说什么？清月没死？”蒋嫣声音蓦地顿住，转头就见大步走过来的沈墨尘，他怔了一下，暗道自己怎么这么不小心，竟然让他听了去。他没有说话，沈墨尘又问了一遍，语气更急了：“清月是不是没死？这都是他做的局，对不对？”蒋嫣知道瞒不过去了，语气不好的开口：“是又如何？”得到肯定的答案，沈墨尘心中满是庆幸，忙问：“那他去哪了？现在还好吗？”看着京城最冷静最克己复礼的人，现在急成这副模样，他觉得有些惊讶，但更多的却是不屑。人还在的时候不知道珍惜，现在说再多又有什么用？想到这，他嗤笑一声道：“我为何要告诉你？”沈墨尘怔了一下，下意识道：“我是他的夫君。”夫君，他语气的里的讽刺不加掩饰，让沈墨尘的脸色变得铁青。他站起身，慢慢的走到他面前，语气也越来越愤怒：“现在你说自己是他夫君，那他掉进冰湖里的时候呢？他流产的时候呢？你可曾知道他差点死在湖里？”沈墨尘整个人都怔住了，这是他不知道的。那时他只顾着救柳婉婉，却忘了水下还有一个人，更加不知我肚子里还有自己的孩子。第一次他体会到了懊悔的情绪，如果当时他能先将我救起来，那我们的孩子还会在，可现在一切都已经晚了。但我还活着这个消息对他来说已经足够。蒋嫣看着沈墨尘的表情，问出了最想问出的话：“沈丞相，你爱清月吗？不爱的话，他去哪了？管你什么事？”此话一出，沈墨尘整个人都僵住了，思绪也停滞了。他爱林清月吗？这句话就像是把他点醒了，脑海里全是林清月死后他的所有表现，所有的空荡情绪，还有成亲2年里我们相处的点点滴滴。最后他得出了这一个结论：他确实爱上林清月了。可他明白的太晚，他看出蒋嫣确实不知我去了哪里，没有再纠缠下去，转身离开。身后是蒋嫣不忿的声音：“你找到他又如何？他不会原谅你的。”沈墨尘心脏一沉，闷闷的痛传来，脚步却没有停。就算如此，他也会找到我。回府后，他立马派人去秘密的找我，没有将我还活着的消息放出去。就这样找了2年，依旧一无所获。这日，沈夫人的生辰要到了，他亲自去了京城最有名的一家饰品铺，却在那里看见了那个找了2年的人。我到了最后的落脚点，直接买下了一处宅子，休整了一段时日后，我突发奇想的想要做生意，却在做什么生意上犯了难，纠结了数日，最后决定做香料生意。这里地处南方，温度很暖，很适合花的生长。既然决定了，我立马就着手干了起来，但却因为人生地不熟的，多次被当地商会刁难。我深知现在自己这是一介布衣，不再是从前的郡主，硬生生将自己的性格给收敛了，像其他所有人一样给商会送礼交税。但尽管如此，还是没有放过我，交的税越来越多。就在我要爆发的时候，一个女子走进了我的店里，只闻了闻香料，就向我提出合伙做生意。我一直想做香料生意，但一直苦于没有好的手艺。我看你的手艺很不错，不如我们合伙做生意吧，我可以不让商会刁难你，如何？我有些犹豫，那女子也没有催促，留下了一个地址，让我改变主意了，就去找她。在商会又一次上门收税的时候，我决定了，当日就去了纸条上的地址。那女子告诉她自己的名字是李未央，就此我们开始了合作。之后商会果然也未曾再来刁难我，虽不知李未央具体是如何做到的，但我直觉应是因为她的身份。在我们2个共同的努力下，香料铺的生意越来越好，我们的关系也越来越好。我还认识了李未央的哥哥李承安。2年后，梓州城生意最好的铺子当属沉水阁，线下正是日头最盛的时候，铺子里也依旧人来人往。我刚从花田
里回来，走进铺子，店员看到我都停下道：“东家。”我一一点头，走到后院。李未央看见我立马起身道：“你终于回来了，我刚谈了一笔生意，需要送一批货去京城，我们一起去吧。”听到那2个字的时候，我愣了一下，没有第一时间答应。京城有我所有的痛，何况沈墨尘也在那里。见我不说话，李未央疑惑的又说了一遍。这次我同意了，只要我装扮一下小心一点，就不会被发现。何况已经2年了，沈墨尘或许早已忘了我。出发那天，我看见李承安愣了一下，李未央走过来说：“我哥去京城有事要办，与我们同去。”我点了点头，没有说什么。车走走停停行了数十日才到达京城。到了之后，我直接住进了李未央和李承安在京城的宅院。宅子很大，至少是王爷的配置。我心中有了猜测，但也没有多问。交货日还有2天，我是打算在府里一直待到交货那日。可李未央偏要将拉着我出门，说是要带我去京城最有名的首饰铺。拗不过他，我只能戴着帷帽同他出门。饰品铺里人来人往，李未央兴奋地拿着一件又一件的饰品给我试。清月，这个好看，好适合你。渐渐的，我也放下了防备，帽纱掀上去了都不知道。正当我笑着说话的时候，一个抬头却见着了一个毕生难忘的人。我看见沈墨尘正低头挑着饰品，我心脏一沉，在他抬头的瞬间，立马将帽纱放下来，拉着李未央匆匆离开饰品铺，一直跑了好远，我才停下来。李未央看着我惊讶道：“你是在躲沈墨尘吗？刚才他追过来了，不过好像跟丢了，你为什么要躲着他啊？”我含糊其辞地说：“之前得罪了他，怕他报复我。”李未央更惊讶了，他可是权倾朝野的丞相啊，你居然能得罪他，没想到我的朋友也是深藏不露啊。我笑笑没有说话，拉着他回府了。之后不管李未央怎么说，我都没有再出过府了。唯一一次出府也是去谈合作的事情。到京城的第5日，府上忽然要举办一场宴席，李未央怕我不自在，便说这是为了我哥办的，他才是主角，跟我们没关系，我们在后院躲着吃好吃的就可以了。我点了点头，这样反而正合我的意。突然想到什么，我开口问：“那个沈墨尘，放心，我已经打听好了，他不会来的，放心吧。”李未央拍了拍胸脯，保证，我放心了，我没有与沈墨尘相认的打算。这次上京城，我只想安静的来，安静的走。晚上宴席开始，前院吵吵闹闹的，而后院很安静，只有我们2人，满桌的菜也只有我们2个人吃。吃着吃着，李未央忽然说：“月光如此好，怎么能不配点酒呢？清月等着，我去拿酒。”说完，他起身往厨房跑去。看着他的背影，我笑了笑。不一会儿，李未央手上拿着酒，急急忙忙的跑过来，嘴里喊着：“清月，快走，快！这个沈墨尘之前没说要来啊，怎么忽然又来了？”李未央跑过来，用空着的手抓住我的手腕，往里面跑。我听见了，心中一震，可刚没跑出几步，另一只空着的手腕就被抓住，我脚步被硬生生的拽停了，却迟迟没有回头，直到沈墨尘用一种近乎于是想念的声音叫出了我的名字：“清月。”我缓缓转头对上他的眼，却看到了里面复杂的情绪。我愣了一下，对上我的眼，沈墨尘的语气如释重负：“你果然还活着，还好你活着。”这句话里面的情绪让我不敢细想。一旁的李未央牵着我的另一只手，大气都不敢出，这样的氛围可不像是得罪了人。我也意识到这样不对，动了动，却发现他握得很紧，像是怕我再跑掉一样。我皱了皱眉，语气疏离：“沈丞相，这是别人的后院，你擅自闯入很失礼。”我在跟他讲礼数，明明这是往日他最常讲的话，现在反过来了，他却不觉得开心，反而心脏像是剜心一般的痛。他勉强的笑了一下，开口：“你这2年过得好吗？有没有受苦？”以前的他是从不会说这种话的。我皱了皱眉，先对身后的李未央说：“未央，你先进去吧，我等会儿就来。”尽管李未央很想搞清楚我们是什么关系，但还是听话的松手，3步2回头的进去了。拐弯前还是不放心，嘱咐道：“清月，有什么事叫我昂，我就在旁边。”我点了点头。等李未央走远，我这才转头看向沈墨尘，开口道：“我们已和离，你还想做什么？”沈墨尘强忍着心痛，生硬的开口：“清月，我未曾同意过，那又如何？”我嗤笑一声，用了力气将他的手甩开，揉了揉有些发痛的手腕。皇上亲口同意的和离书，不是你不同意就能改变的。沈墨尘脸色一僵，也明白这个道理，于是更加懊悔当初的所作所为。如若他能早点发现自己的心意的话，我们也不会变成如此的模样。他深知过错全在自己，只能放低姿态：“清月，对不起，往日都是我的错，你回来吧，这次你可以尽情的做自己，我不会再让任何规矩约束你了。”回去，我打断他，回去继续当让刘婉婉可以随心做自己的工具吗？沈墨尘脸色瞬间惨白，你怎么知道？2年来，他只以为是自己一直冷漠的让我守规矩，我才会离开，没成想却是因为我知道了所有。他眼底迅速泛起了惊慌失措，仿佛是有只手紧紧握住了他的心脏，手都开始颤抖。就在他要开口的时候，身后忽然响起了李承安的声音：“沈丞相，一声招呼不打就闯别人家的后院，不太好吧？不是都说沈丞相最是守礼吗？”沈墨尘捏了捏拳，转头脸色不是很好，但面子上的事依旧要做到。陈王贵府偌大，我一时不察走偏了。李承安笑了笑，也没有戳穿。是吗？那本王带沈丞相回前厅吧，后院还是不要来的好。尽管不愿，但沈墨尘只能离开，我则早在李承安来的时候就已经转身走了。进了李未央所在的房间，他立马迎上来问：“清月，怎么样？你没事吧？”我走到桌边坐下，摇了摇头说：“没事，不过我倒是有件事要问你。我刚听见沈墨尘叫你哥哥陈王。”李未央愣了一下，讪讪地坐到我对面，有些抱歉地说：“抱歉啊，清月，没有告诉你，其实我和我哥哥都是皇上的孩子，只是我们不喜欢待在京城，就低调地去了梓州城。”我了然地点了点头，笑着说：“不用抱歉，其实我也有没告诉你们的事。”李未央连忙追问：“我把自己的身份和与沈墨尘的关系如
如实告知。李未央听了，眼里立马流露出心疼，手越过桌面，牵住我的手。清月，你放心，我和哥哥会保护好你的。我笑着点了点头。第二日，李未央忽然被召进宫，于是我只能独自一人去铺子谈生意。铺子的掌柜见我是一个人来，又是女子，顿时起了占便宜的心思，直接把价格压缩到了原来的70%。我眉头紧皱，但还是冷静道：这跟原先说好的不一样，如果你不是诚心要做这笔生意，我可以带着货物离开。掌柜认定我跑了这么远的路，肯定不愿意空手而归，可他算错了，我有自己的原则，从来不怕麻烦。见他确实执意如此，我不想再争执了，开口直接否了这笔生意。说完转身就走，刚走出铺子几米远，就看到前方站着的沈墨尘。我脚步顿了一下，而后恢复如常，准备从他身边走过，刚走到身边，手腕就被一只大手抓住了。清月，我一动也不动地看着前方，声音冷淡至极：沈丞相有何贵干？我从未用如此冷淡的语气对他说过话，就连2年前说和离的时候也不是这样的语气。强大的落差让沈墨尘一时间难以接受。昨日回到前院后，他也没有待多久就回府了，一整夜他都在想我的那句话。他不知道我是如何得知他和刘婉婉的关系的，只知道我们之间又多了一道阻碍。心脏像是被一只大手攫住，清晰的痛感传来。他开口里面满是苦涩，曾经在人前高高在上的丞相，现在却也如此的低声下气。清月，对不起，关于刘婉婉的事，我没有辩驳的余地，但那已是过往。现下我是当真知道错了。对于他的态度，我也觉得有些意外，心中唏嘘。如果是2年前，如果是他发现所有真相以前，他对我说这句话，转变心意，或许我真的会死心塌地的继续爱着他。可现在，所有的苦，所有的难，我都承受了。2年也足够我将这些全都消化。沈墨尘，我在你眼里究竟是怎样一个人，让你竟然会觉得在那样欺骗我之后，我还会回头？我微微仰头看着他，眼里满是讽刺意味，刺得沈墨尘生疼。其实他反而是很了解我的，知道我不喜欢规矩，不喜欢约束，却还是为了他在沈府这个由规矩织成的笼子里待了2年。同时他也知道我坚定认定了的事就不会轻易改变。可尽管这样，他还是做不到轻易放手。就在我们僵持的时候，身边停下一辆马车，窗口探出李未央的脸，他直接无视了沈墨尘，对我说：清月，是要回府吗？快上来。我用了力挣开他的手，头也不回的上了马车。马车上，李未央抓着我的手紧张的问：他没对你怎么样吧？我摇了摇头，想起生意黄了的事，有些抱歉的如实告知。李未央听了，顿时气愤道：清月，你做的对，明明答应的好好的，现下却以为我们不舍得白跑一趟来恶意压价。我们不惯着他。回府后正好赶上吃午膳，餐桌上李承安突然开口：清月，你和沈丞相是什么关系？虽然不知他为何会这样问，但我还是第一时间与沈墨尘撇清关系，我与他没有关系。李承安点了点头道：既如此，他如若再来府上，我就让人打发走了。我怔了一下，我没想到沈墨尘居然会来这里。回过神来之后，我声音很淡：好，你决定就可以了，不论沈墨尘是不是真心想要与我和好，我都不会再回头了。翌日，我打算去蒋府一趟，既然回来了，也该去见一下蒋嫣。我刚走到府门口，就见李承安站在马车边，我怔了一下。李承安开口道：我也要去蒋府一趟，一起吧。我没有拒绝，点了点头。李承安扶着我上了马车，车行到人声鼎沸处，忽然李承安让马夫停车，车停下了，李承安下了车，我不明所以的等在车上。不一会儿，他手上提着一个小包上来，放到了我腿上，说：看你早膳没吃2口，听未央说过你喜欢吃这家的桂花糕。我感受着腿上的温热，一下怔住了，没想到他会记得我的喜好，心中莫名的一暖，低头拆开来吃了。到了蒋府，我跟着李承安进去，我要去后院，而他要去前院。分别时，李承安对我说：等会儿一起回去。很久没有听过这句话了，我愣了一下道：好，转身往后院去。因为有事从通传，还没等我走到后院，蒋嫣就得到消息冲出来抱住我了，脖颈间顿时温热一片。蒋嫣的声音带着哭腔：你终于回来了，2年来一点消息也没有，可让我好生担心。我轻拍他的背，安抚道：好了好了，我这不没事吗？好半晌，蒋嫣才缓过来，拉着我往里面走，边说：你跟我说说这2年都干了什么。说着说着就说到了沈墨尘。蒋嫣说：你知道吗？沈墨尘给你下葬的礼制是按照夫人的礼制下葬的，他原本是不知道你还活着的，也怪我没忍住到你的假坟前说话，让他给听见了。我怔了一下，确实没想到会是这样，但我也没有怪他的意思。无事，他知道了对我也没有影响。蒋嫣忽然想到了刘婉婉，语气有些幸灾乐祸。对了，清月，你知道那个柳婉婉现在在哪吗？我摇了摇头，我确实不知道，也没在沈墨尘身边见到过他。蒋嫣兴奋地开口：他和赵寻少爷私通的事情败露，沈夫人直接把他打发到了外院做洒扫婢女了。他不听规矩，掌事婆子就专挑着他惩罚，不过1个月他就老老实实的，可见罚的有多狠。我最先震惊的不是刘婉婉的处境，而是沈墨尘居然没有护着他，任由自己母亲将人支到外院去。因这2年未见，我们说了很多话，直到天都擦黑才提出道别。蒋嫣送我到府门口，李承安正等在那，蒋嫣牵着我的手很不舍，我笑了笑，拍拍他说：我就在梓州城，你如果想我了，可以来找我。约定好之后，我上了马车和李承安离开了。因着李承安在京中的事还未处理完，我和李未央也跟着逗留了2日。我则换上男装去了青楼。我本是不打算去的，因为怕被沈墨尘发现，可现在他已然发现了，自然也就没有顾虑了。我还是去后门找的小厮，小厮见着我欣喜地说：嫣然姐姐一直叮嘱我，您回来了，不管他是否在接客，都要通传给他。上楼进入房间后，嫣然正从软榻上起来，看见我开口道：过得如何？那个地方还喜欢吧？我笑了笑，我很喜欢，不过姐姐你还不想离开吗？我可以赎你出来的。虽然我这么
么说，但其实嫣然想脱身的话，他自己就已经有能力赎自己了。而他这么久没走，只是因为不想。嫣然坐到桌边，拿起茶壶，倒了一杯茶，放到我面前。我很喜欢现在的生活，等我多久想换一种方式生活的话，一定会去找你的。我也不好再劝了。又聊了2句后，看着天色不早了，我起身告辞，走到楼下，穿过杂乱的人群，一个浑身酒味的人忽地撞上了我的胸脯。我皱了皱眉，打算绕开，那个人忽然脸色变得猥琐，一把死死地抓住了我的手腕。哎，竟是一个小娘子。那人力气很大，一时间我竟挣不开。就在我没法之时，一只手将我从魔抓中拽了出来。我怔了一下，转头就见沈墨尘眼神骇人地盯着那个人。那人感觉到疼痛，嘴里不断地冒话：“你是什么人？放开我！我和他的事跟你有何关系？”下一秒，那人就惨叫出声，因为沈墨尘动手了。周围顿时动乱，我站在后面看着这一切，心中却全是讽刺。想到上一次沈墨尘也是这样，只不过那次是为了柳婉婉，而我是站在楼上的一位看客。动静越来越大，那个人渐渐的连惨叫都发不出来了。这样下去只会影响青楼的生意。我皱了皱眉，冷声开口：“沈墨尘，够了！”说完我就转身离开了青楼。不一会儿，身后传来急促的脚步声。沈墨尘想要伸手抓我，却在看到手上的血的时候缩了回去，加快脚步拦在了我面前。看着面无表情的我，第一次他有了局促的情绪。清月，你没事吧？那人没有伤着你吧？我没有回答他这句话，而是说：“沈墨尘，这不像你，你应该是冷静克制，对任何出格的行为都严厉杜绝的。以前我希望你能跳出规矩，可现在我只希望你永远守着你那规矩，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沈墨尘心脏猛地一沉，千刀万剐般的痛传来。这一刻，他无比清晰的知晓，有些东西只要过去了，就再回不来。他声音沙哑：“清月，我从小就被教导要守规矩，不能有半点出格，所以我成了这种性子。柳婉婉是我身边唯一的不一样，所以我自以为的心悦她，甚至曾想过，如果不是她，我就不会成亲。我们的婚约，我本是要回绝的，可见到你之后，我鬼使神差的放弃了这个念头。那2年里，我一直恪守着往日的生活轨迹，没有过多的在乎你。你走后，我才发现自己的生活早已不能没有你了。清月，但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这次我定不会负你。”他的话深情款款，如若是3年前的我听到这些话，定会感动得落下泪来。可现在我只想说，凭什么？沈墨尘脸色瞬间变得惨白，无措笼罩了他。我讽刺地看着他，继续道：“你轻飘飘的一句话，就要让我回心转意吗？那我又失去了什么呢？那我告诉你，从小就跟在我身旁的婢女，我第一个孩子，还有我康健的身体，这些东西你永远都还不起，也永远都不能让我忘记。我只要一看见你，就会想起翠儿在我怀里咽气的模样，冰壶里往下坠的恐惧。你凭什么要我忘记？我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字都像是利刃插在他的心脏，他几乎要喘不过来气。曾经他只是知道这几件事，却未能体会到这些事带给我是多么大的打击。他低着头，不知该如何再开口。空气死寂，我不愿再待下去，打算离开。刚走过拐角侧面，忽地冲出来一个人，把我扑倒在地上，手上拿着一把匕首。林清月，去死吧！如果不是你，我现在会是这副模样吗？我心中一屏，抬头就看见刘婉婉满脸恨意地看着我，而刘婉婉脸上不再白净，反而有黄不堪，手上也满是冻疮，可见受了多少苦。匕首就要落下，我抬手钳制住，但姿势上未占优势，眼见着刀要刺下来，身上的人忽然被一脚踹开。沈墨尘暴怒的声音响起：“你在做什么？”我被扶起来，柳婉婉摔在地上，看见是谁，眼泪顿时涌出，带着哭腔开口：“少爷，我终于见到你了。在府里他们都不让我去找你，他们都欺负我少爷，你要为我做主啊！”沈墨尘确定我无事之后，眼神里只有厌恶的看着柳婉婉，声音冷得吓人：“你动谁都不该动清月，以前我不管你，仍有你待在沈府有吃有穿，现在看来你是不需要了。”他微微侧头吩咐不远处一直跟着的小厮，把他送到衙门去，按伤人罪论处。小厮领命立马走过来，押走了一直挣扎喊叫的人。我在一旁冷眼旁观，心中唏嘘，曾经恨不得捧在手心的人，现在却如此随意的就可以发落。男人的心果然是最不可靠的东西。刘婉婉的声音远去，我没有再停留，抬步离开，身后传来沈墨尘卑微的声音：“清月，留在京城吧，我不会再来烦你，留下来吧。”我脚步顿住，淡淡开口：“这里没有我值得留下的东西，反而全是痛苦，不必再说了，我们好聚好散，两不相欠。”这句话的意思是，他不会再在我这里得到任何情绪了，不管是爱还是恨，他只是一个陌生人了。沈墨尘心脏突的一跳，几乎真切的感觉到了疼痛。我抬步离开，他却只能站在原地远远的看着。我回到李承安的府邸，刚进去，李未央就跑过来抓着我往里面走，兴奋地说：“清月，生意成了，是我哥去谈的。”他们立马就把钱结了，果然是群势利的人。走到正厅，就看见李承安正坐在椅子上喝茶，听到动静抬头看了我一眼，我怔了一下，转眼就看到了旁边放着的银票，看着数量只多不少。我原以为这次真的会白跑了，没想到李承安亲自出手了。李未央拿着银票咋咋呼呼的，李承安喝了一口茶，淡声道：“事情已经办妥了，明日就启程回梓州城。”李未央说好，李承安却没理会他，而是看向我问：“清月，你是跟我们一同回去，还是……”未等他说完，我直接道：“我当然跟你们一起回去，沉水阁少了我可不行。就像我说的，京城没有我留念的东西了，梓州城现在更像是我的家，那里有我的铺子，也有我的朋友，往后的日子也只会越来越好。”